收看 Focus 国际话题，我是彭慧云。头条焦点带你来看到了进入2023年，俄乌战火依然没有停歇的迹象，但是有前北约官员大胆预测，俄乌可能在今年夏天有望停火。来自德国的前北约上将多罗斯认为，俄乌两国会意识到持续斗争不会有结果，因此会选择停火，但是谈判需要很长的时间，认为可能会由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或是土耳其的总统埃尔段居中协调，但是也强调停火并不代表就此和平。德国外交关系委员会的专家也认为，俄乌有望在今年夏天展开谈判，年底之前会达成停火协议。主要就是俄罗斯明年要举行了总统选举，莫斯科并不希望在大选前出现更密集的战争。不过就在全球各地上演跨年烟火秀之际，乌克兰却得忙着对付来自俄罗斯的炮弹。俄罗斯从跨年到元旦发射了超过20枚的飞弹，还有45架无人机是冲向首都基辅攻击，无人机上还有俄文写着新年快乐，而很多人的新年愿望是希望战场上的家人平安归来。这是乌克兰人的跨年夜，没有倒数钟声，只有空袭警报，欢呼声变成激昂战吼。Хочемо побажати миру в Україні, щоб було світло і було тепло, щоб нас нарешті залишили спокій。香槟照喝，愿望照许，仿佛没有人能够剥夺基辅人的跨年夜。俄罗斯还替乌克兰人准备了新年烟火秀。这个桥段叫做“俄式一家亲”。连 CNN 的记者也恭逢其盛。Okay, there have been several loud explosions. We see three points of impact. The air defenses are working. We've also seen puffs of smoke in the air where they've gone off. But this is an ongoing barrage.赏烟火，他们看烽火躲炮火。俄罗斯还怕不尽兴，派出无人机快递伴手礼。Well, you can see the words "Happy New Year" written in Russian. This, of course, a very crucial holiday in the Russian-speaking world. 从跨年夜开始，俄军发动至少两波大轰炸，光是元旦这天就有45架无人机、20枚巡弋飞弹冲向基辅，市区多处遭到破坏，还波及到社府琴科国立大学的校舍建筑。这排郊区的民宅在2023的第一天化为废墟。都炸成这样了，这名男子还不顾安危，就是不肯离开。原来是他的妻子在空袭中丧命，残破的家是他跟儿子仅剩的回忆。要哭也只能哭一秒，一家之主独自扛起重担，苦难却看不到尽头。伊朗不断提供武器给俄罗斯，如今又高调在霍姆兹海峡测试新型的飞弹跟无人机。从外形研判，疑似就是航程达到1000公里的阿拉什系列无人机，一旦投入实战，足以打到乌克兰的任何角落。同一时间，乌东前线激战没有假期。乌军的多管火箭跟迫击炮齐发，阻止俄军包围巴赫姆特，死守着壕沟跨年。乌军炮手无语问苍天的笑，比泪水承载的更多绝望。事实上，他的儿子受了重伤，躺在军医院里面跟死神拔河。他们很清楚，就算活到最后见证新年愿望成真，逝去的人却再也回不来。
名士兵把对阵亡同袍的思念封存在战火烧不到的安魂曲里，永远流传。TVB 选总不到。而就在新年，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还有俄罗斯的总统普京都分别发表了新年演说。那么泽伦斯基是表示说，战场上的一兵一卒都是制胜关键，他认为乌克兰必定赢得这一场胜仗。而普京很罕见的到了边界录制新年谈话，一面举杯一面说开战都是被西方所逼的。不过好像也被人家发现说，怎么在场的是不是之前也曾经出现过的御用演员。俄乌战争从2022打到2023，为了反击俄军，乌克兰也趁暗夜发射多管火箭。继上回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亲自造访激战区巴赫姆特后，基辅拳王市长科里契科也惊喜现身前线。科里契科换穿一身迷彩军装，还戴着头盔，亲自对士兵信心喊话。巴赫姆，хлопці。Які боронять нашу неньку Україну кожного дня, захищаючи територіальну цілісність, миру, щоб кожен, хто прийшов зі зброєю, покинув нашу територію вперед ногами. Слава Україні! Слава! 不过巴赫姆特早已满目疮痍，90%的城镇等于清空，只剩少数的老百姓还不愿离去。顿内刺客的家禽业者坚持留守家园，但饲养心爱动物的过程反而让他们在战火中露出笑容。还有老妇人手捧超大只的鸡，不过附近一处小动物园就没这么幸运。俄军占领期间，许多动物因此被饿死，地上还留有骨骸。北约盟军前指挥官认为，俄军在东部其实仍陷入僵局。They don't have the combat power to really go on the offensive against Ukrainian forces.And so there's all these missile strikes. 到底2023年战况如何发展？乌克兰和俄罗斯总统各自发表新年演说。Ранок 24 лютого. Гостомель, Буча, Ірпінь, Бородянка, Харків.泽伦斯基再次以擅长的影片叙事手法制作长达17分钟的内容，他形容战争上所有人都是关键，乌克兰一定可以赢得胜利。У великій війні немає маленьких справ, немає непотрібних. Кожен з нас борець, кожен з нас фронт, кожен з нас основа оборони. 至于普京 3则是又在镜头前举杯庆祝，演说时甚至找来士兵当背景，壮大声势。Запад врал о мире, а готовился к агрессии, и сегодня признается в этом уже не стесняясь в открытую。俄罗斯宣称，普京演说地点就在俄乌边境的军事基地，这也是普京这几年来头一回在莫斯科以外的地方做新年演讲。He's really looking at a false narrative, but he's trying to convince the Russian people and really the rest of the world that the Russian cause is the one that is the defensive cause. In other words, he's doing all of this because he believes Russia has been wrong. 因应战争，俄罗斯新年期间不见盛大烟火表演，取而代之的是民众帮忙募集物资给前线士兵。Нам жалко стало, холодно сейчас, и военным, и детям.Мы решили, поэтому, да, мы решили принести им подарки от нас лично. А что принесли? Здесь мы принесли. Вот здесь вот шапки, перчатки, носки, военные разные.一名9岁女孩泪眼汪汪，表示9月起就没有见过被动员去打仗的父亲，最近甚至连电话都接不到。Сейчас его не хватает. Я попросила у дедушки Мороза, чтобы папа поскорее вернулся.这场战争继续考验全民意志力。曾经历大屠杀的乌克兰布查小镇，有前 IT 工程师自愿改当面包师傅。除了饮食，乌克兰音乐也扮演重要的力量。
首去年在欧洲歌唱大赛勇夺冠军的乌克兰乐团歌曲，成为抗俄神曲。但这首歌原本是主唱写来献给母亲的创作。他坦言，开战之初一度无法冷静，但现在已经明白音乐的无限可能。I think this is a valuable contribution, both ours and that of every Ukrainian performer, musician, artist. What's very important is that we see our culture has really taken off. 虽然这场战争还没有结束，但从军方到百姓的士气来说，乌克兰还是略胜一筹。这边新闻综合到。看到中国大陆的外交部有一连串的人事异动，大陆外长由前驻美大使秦刚来接任，而原本的外长王毅则是高升中共中央外办主任。另外，新任的大陆国台办主任宋涛第一次发表谈话，文中措辞强硬，表示说要坚决粉碎台独分裂势力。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美国时间元旦下午一点多发文表示，与新上任的中国外交部长秦刚通电话。布林肯提到，两人讨论了美中关系以及维持开放的沟通渠道。秦刚接着也对外表示，期待未来能实现更美好的中美关系。56岁的秦刚接替王毅，而现年69岁的王毅则接棒杨洁篪，就任中共中央外办主任。王毅以外办主任身份，1月1号所发表的第一篇文章就是谈美中台关系，不改强势形象。除了再次重申台湾问题是中美不可逾越的红线，还提到2023年要全力保障元首外交工作，回击外部势力干涉中国内政。对此，外界评论，未来5年中国外交路线恐怕要进入战狼2.0时代。国台办官网办领导一栏显示，宋涛也任中共中央台湾工作办公室、国务院台湾事务办公室主任。大陆新任国台办主任由原先被认为已经退居二线的中联部前部长宋涛接掌。宋涛上任后，在新年寄语首度发声，在反独立场上措辞强硬，重申将坚决粉碎台独分裂势力。宋涛过去在福建任职时，与习近平在福建主政有过重叠。习近平从2012年担任大陆国家主席后，宋涛持续晋升。外界解读，习近平接下来对台工作有一路硬到底的决心，因此获得层峰信任，已经67岁的宋涛才会破例接掌国台办。TVBS 新闻严瑞生、林敏珍综合报道。美国金融时报周一揭露了美国的军事代表团上个月低调访台，评估国军的能力，并且讨论如何扩大双方的军事合作。那么报道中是指出，代表团这一次出访就是在评估台湾三军可以获得什么样的能力，主要目的还是在加强台湾的战力。一名美国驻亚洲官员就警告，大陆解放军不仅拥有更多更先进的武器，也一心一意要培养武统台湾所需要的各种能力。美国代表团也发现了，台湾现在还是以传统概念在作战，虽然精通战术，但是欠缺的是战略思考的能力。而在2023年的第一天，日本就侦测到了有一架大陆解放军的无侦机无人侦察机穿越了宫古海峡，这是无侦机首度的侵扰日本。那么去年9月的时候，大陆也曾经派出了这样子的侦察机飞越到台湾海峡。无侦机的飞行速度快又远，可以回避雷达侦测。大陆的军事专家甚至说，无侦机可以绕台湾一圈。刚踏入2023年，大陆央视就释出解放军最新宣传影片，歼20轰6K直20大秀空军一线军备，但解放军新年礼物不止这样。日本防卫省就在元旦当天拍到一架中共大型无人侦察机无侦7穿越宫古海峡来回折返，日本战斗机紧急升空应对，这是史上第一次自卫队拍到无侦7。这些年来，中国空军在无人机装备上取得了一些较好的发展。不止宫古海峡，去年9月中，我国国防部也侦测到一架无侦7绕台。2500公里的作战半径啊，是适合当前的主要作战任务的。这个作战半径和10个小时的留空时间，足可以绕飞台湾一圈，也可以飞到南海的南部，再回到海南岛和广东。无侦7的作战目的与任务与台湾脱不了关系。最大特点首先一个大，它是目前世界上无人驾驶侦察机中体型最大的之一。不具备侦打一体，挂不了飞弹，无侦7全机设计专攻侦察功能，可以快速抵达战场，大范围的征收战场信息，
获取情报，未来将提升我们的预警指挥、联合打击和战场支撑效能。像连接翼的特殊造型增加机翼稳定度，另外尾翼 V 字形也有用意。如果你是个纯粹的垂直尾翼，那么侧向的雷达反射截面就会比较大，因为它直接雷达波照上来，它直接返回去了。那么 V 字形的呢，它就可以给你散射掉一部分，这样的话使你侧向的雷达反射截面降低，对隐身有好处。飞得远，飞得快，又有避开雷达侦测的特性，共军无人机扰台能力不断增强。今年珠海航展展示无侦八还有高速功能。无侦八无人机是我们国家的第一代隐身高速无人机，所以美国目前呢在隐身方面往前冲了一步，但是中国同样在无人机方面向前走了两步，一步呢是隐身，另外一步是高速。扁薄身形，外观和无侦七完全不同，除了速度更快，解放军号称无侦八飞行高度接近100公里，快到太空。临界空间最大好是空气非常稀薄，阻力非常小，所以在这样的环境下它才能高速飞行，非常贴近卫星的视角了。但是它呢又比卫星的高度低，所以对地面的侦察细节的发现它有好处了。同样急着秀武力还有北韩。2022最后一天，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在欢呼声中出场，大阵仗摆出30套超大型600公里口径多管火箭。김위원장은이자리에서남한전역을사정권에두고전술핵탑재까지가능한공격형무기라며성능을과시했습니다跨年夜和元旦，北韩连续两天用这套多管火箭系统，总共发射4枚短程弹道飞弹。选这时候测试最新武器，似乎昭告天下，600公里口径火箭炮将是北韩未来主力。야말로우리공화국의절대적힘과군사적강세의기술초풍환자들의궁극지책이며하늘이사다리를놓고뷰를따올어리석은망상이라하겠습니다무기체계개발5개년계획3년째를맞은올해에도신형무기개발에박차를가하겠다는겁니다北韩用飞弹试射迎接新年，南韩势必转向美日加强合作。南韩媒体已经开始担心2023朝鲜半岛恐怕走向新冷战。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要看到国内这一次的兵役改革，总统很明确的提到，就是要让义务役男学习操作新式武器，这当中很重要的就是无人机了。然而这一项堪称战场趋势的新兴科技却是中国大陆的发展强项，专家就表示了，台湾的军工产业要走出自己的路，在技术整合上必须要尽速的提升。中共外贸版 VT4A1 战车原型展示车上方多悬挂了台无人机，这是它的最新功能，能够携带数架可折叠旋翼无人机，收入发射筒，垂直起飞。在乌俄战争与双亚战争，无人机被形容为战车杀手。如今将无人机与战车结合，除了原有的火力、防护力与机动力之外，还多了无人机的侦察打击能力，简直如虎添翼。中共军事科技不断突破，俨然是民主世界的严重警讯。中国大陆的无人机在全球市占率高达70%，就算美中贸易战强力的打击，他们的地位仍然难以撼动，甚至连美国的公部门呢都大量采用中国大陆制的产品，无法切割，也变相打压了台湾在国际市场的生存空间。根据 TrendForce 研究调查，随着各国积极投入军用无人机采购、部署与研发，2022到2025年，全球军用无人机市场规模有望自165亿美元成长至343亿美元，年复合成长率达到27.6%。再加上欧美国家对中共产品的资安疑虑，或许可作为台湾产品切入国际市场的契机。因为国际制裁中共的无人机，像大疆系列无人机，所以也让我们的无人机其实有很大的潜力跟市场。所以前一阵子政府在嘉义成立了无人机国家队跟产业园区，大概是朝这方面去思考。我相信在国家的培育之下，然后再吸引或者再研发更多的科技，我讲潜力是非常大的。根据瑞典斯德哥尔摩国际和平研究所最新报告，全球最大的100家军工企业，2021年的销售总额达到5920亿美元，比上一年成长近2%。去年的军工100强中，首次出现台湾企业，也就是中科院，2021年军火销售额为20亿美元。即便如此，台湾军工产业却几乎掌握在中科院手中，技术与规模常年难以突破。
我请厂商研发一个型号的无人机，那我们国军能够提供，国内能够提供多少订单？投入大量的成本下去研发之后，然后可是能够提供订单，就是会有增多周少的这种情况。那这不是我们企业不愿意投资研发跟升级，是因为台湾的国防市场呢小又集中，事实上不符合商业利益。那不进入台湾市场的话呢，却无法进入国际市场。那恶性循环之下呢，缺乏关键技术，那又会导致缺乏人才，就开始激增代担任机的一个循环问题。全球区域冲突紧张情势升温，扩增军力是国际大势所趋，不论是国造或是跨国合作，军工产业发展前景大好。台湾在电子技术与 IT 产业的能力其实相当不错，但整合为军工完成品却技术有限。近年很多装备可能是有高度的这种直通军民两用技术的特性，其中尤其是无人机，它其实军民两用的特性很重，所以在这一类的东西方面，也许可以，就是也许未来可以进一步强化跟民间的合作。我们的国防工业讲求国建国造国际国造嘛，所以呢，我们正好利用这样的一个契机呢，来掌握一些关键技术。那如果我们这些关键技术掌握之后呢，再把国防工业整合成一个附加价值高的整个工业体系，才有可能谈出我们所谓的真正的一个国防工业，否则我们只是一个国防工业的某个美系系统的零件制造商而已。国防工业对台湾而言不只是赚取利润，更与国家安全息息相关，除了突破国际处境的限制，我们的整体发展策略也必须重新检视。 TVBS 新闻和嘉阳顾尚君台北报道。今天追踪第一线要连线的是 TVBS 北京特派陈向如，要请教他的就是大陆疫情严重，那么现在挤不进医院看病的只好就加入抢药的行列，但现在传出了大家在抢的是一款叫做蒙脱石散的药，这是什么药呢？而且这个药已经卖到断货了，但是如果自行服药又可能会对病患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呢？要来请教向如。从囤莲花清瘟到抢购退烧药布洛芬和辉瑞新冠特效药，2023年大陆社交媒体上就有不少的网民吐槽，新年的第一天就从抢药开始，一大早就买不到了蒙脱石散。蒙脱石散是什么？它是大陆一种针对消化道疾病和病菌有抑制作用的药物，主要呢是用来治疗腹泻等肠胃不适，而药不是处方药，线上平台就可以买到。但目前包括了阿里大药房、京东健康等线上药店，不论是儿童还是成人服用的蒙脱石散都已经售罄。除了蒙脱石散，还有一些肠胃药也再次成了大陆民众的抢购新品，主要呢是源自一张网络流传图，内容称目前海外最强的毒株是 XBB.1.5， 它是 Omicron 的新变异分支，在部分的欧美国家逐渐成了强势毒株，它的传播力和免疫逃逸能力都有增强，主攻的是心脑血管和肠胃疾病。于是就有大陆网友呼吁，大家要赶快准备蒙脱石散以及益生菌等各种的乳酸菌片，还有肠胃药。对此，大陆上海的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的主任医师表示，约10%的新冠患者可能会出现了消化道症状，而大家近期抢购的蒙脱石散主要的功能是治疗腹泻，并非治疗病毒的药物，而大部分的止泻药都有其效果，不需要盲目囤购单一药品。而乱服药的案例其实也是屡见不鲜，大陆媒体报道有一位年过七旬的张先生，他有不少的基础疾病，目前生活是无法自理的。他确诊以后呢，家人为了给他退烧，让这一位70几岁的张先生吞下了整颗同仁堂名药，叫做安宫牛黄丸。其实安宫牛黄丸根本不是这样子吞食的，首先你给病人喂食的方式就不对，当时并没有出现明显的不适，没想到那一颗药丸一直卡在老年人的呼吸道，送医的时候他已经意识不清了，血氧浓度就只有80%，远远低于95%的正常水平，病情相当严重。医生后来花了半个多小时终于把药丸给取出了，这位老先生的血氧浓度随即回升。医生就说了，安宫牛黄丸是一个中药，虽然有清热解毒的作用，但是部分的确诊者他发烧时候是发冷，如果服用寒性的中药反而会加重病情，因此呼吁民众不要自己当医生乱给老年人服药。而现在呢，如果确诊待在家休息的话，那如果病到生活无法自理的话，那该怎么办呢？大陆现在还有所谓的小阳人商机是怎么回事？就要再继续请教向如。
大陆的确诊人数越来越多，不少独居人士开始感到焦虑。他们要担心的是，万一高烧卧床、行动不便，这生活起居要怎么办呢？大陆多家社交平台嗅到了商机，现在出现了上门照顾小洋人的服务，费用每小时220到440台币。如果是以天计算的话呢，一天是440到2700台币不等。有大陆的民众呢，就把这个照顾影片哦抛上网了。只见呢，这位网友他是一个人发烧在家，先生在外地回不来，他花钱请了一位跑腿小哥上门照顾自己。放心不下的老公连夜开车回来，刚好跟家里这位跑腿小哥撞得正着，而这场面一度非常的尴尬。尽管如此，剖影片的这位女士还是很淡定哦。她跟这位跑腿小哥说：“你先把粥放在这，然后呢，再帮我拿个水果。”事实上，只要在大陆的平台搜索“照顾小洋人”，也就是照顾确诊者的关键词，就会出现不少这种关于付费上门服务的讯息。服务的内容包括的测体温、喂药、做饭、陪吃饭、陪聊天等。为了证明自己服务，付费者可以放心。有的用户呢，他晒出了自己做过的饭菜，有的人自称精通家务，甚至修过了心理学，还有人贴出自己快筛阴性的照片。啊，有人真的服务以后呢，也po文分享。一位大陆的女士，她按照每小时220台币的定价，没想到一天就有3个人下单。她这一次照顾的对象是一位和自己年纪差不多的女士，对方确诊只能卧床，她的主要工作是晒衣服、打扫房间和陪聊天解闷，总共服务了2.5小时，赚了550块台币。再来要看到，因为疫情停办2年的日本新年餐贺，今年总算是恢复举行了。德仁天皇继位3年来首度发表新年演说，他说期许今年会是和平美好的一年。而德仁的长女爱子因为已经成年，也首度在新年餐贺中亮相。挥舞手上的日本国旗迎接天皇德仁夫妇，近万名日本民众齐聚东京皇居广场。因为之前被疫情影响停办2年的新年餐贺，今年总算恢复举行。この3年近くにわたり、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感染症の感染拡大などによって、皆さんには多くのご苦労があったことと思います。继位3年以来，天皇德仁首度发表新年演说，抚慰走过疫情的民众，更送上新年祝福。いろいろ大変なこともあるかと思いますが、本年が皆さんにとって安らかで良い年となるよう願っています。由于新年餐贺规定只有成年的皇室成员才能出席，才满21岁的德仁长女爱子以一袭淡蓝色礼服初次在新年祝贺亮相。包括皇后雅子、上皇明仁夫妇、王储、文仁亲王等15位皇室主要成员也参加，但碍于疫情，这次以抽签抽出可以参加的民众，吸引10万多人申请，只有9606人被抽中。いつも混んでるなって印象があるんですけれど、今回はすごく、整理もされていて。テレビで見るのと違ってね。近いけどもやっぱり遠いですね。面上はね、でもとっても良かったです。挥别新冠疫情的阴霾，对日本民众来说，天皇的新年祝福或许就是最好的新年礼物。TVBS 新闻综合报道。接下来要带您掌握东南亚动态。根据泰国世界日报报道，菲律宾的空运系统老旧，开年就大瘫痪。官员表示，预计3天内可以完全的恢复。民航署也已经编列了1.24亿披索，要进行系统升级。那么根据资料显示，去年出入境泰国的旅客大幅的增加15.4倍。那么分析发现，民众是利用空中交通出行的比例是最高的，但是水陆交通的涨幅是最多的。泰国除了观光，现在也致力于推广医疗旅游。国务院官员就表示说，医疗旅游的收入在2023到2027年有望以每年8%的幅度来增加。印度马里永森制药厂所制造的咳嗽糖浆疑似导致乌兹别克19名儿童身亡，印度政府已经勒令停工，展开调查。棺材在华人文化里象征着死亡，不过在泰国，民众会借由躺棺材后起身，象征死亡后重生。新年期间是许多民众会前往庙宇躺棺材，祈求新年好运到。以上讯息是由泰国世界日报提供给您。
今年恐怕也要有心理准备，什么都会涨，因为苹果近日在官网公布了3月1号以后呢 ，iPhone 14之前的所有机型超过保护期要换电池的，要涨800块钱。所以 iPhone 11来说，之后就是要价2850了，和副厂的价格比起来是差超过一倍。不过通讯行业者指出，这有可能会带动副厂的电池也跟着涨。手机用久了，电池也会跟着退化，不过之后要换得赶快，因为从3月开始，苹果的原厂电池要涨价了。官网公告，3月1号起 iPhone 14之前的所有机型超过保固期，电池维修费用要增加800块。以 iPhone 11为例，原先要价2050的电池之后会调涨到2850，相较副厂电池换一次1300，价格差了一倍之多，让民众实在很难接受，可能会撑到就是说已经没办法使用之后再换，对，要不然可能就自己想办法找朋友会换电池的，然后可能买电池来换，是有点多没错啦，可是他但是就是苹果本来就是价钱都他们定的，我们就是通常都是我们就是整照单全收。虽然涨价后价格跟副厂差了超过一倍，但通讯行业者也坦言，两者还是有差。原厂可以用3年，副厂寿命缩短到1年至1年半，而且也无法显示电池健康程度。不过苹果喊涨，恐怕也会带动副厂厂商跟进调整售价。原厂调涨800。那副厂电池它本来就出现于便宜的状态，那它有可能会调涨个200到300之间，来针对苹果涨价来做一个微幅的调整。如果苹果是3月的话，副厂大概会在5月的时候。店家表示，目前还没接到厂商通知要涨价，但年中不排除会跟进，缩短原厂跟副厂间的价差。这一涨上去，荷包恐怕又要失血，让大家换电池的意愿下降。体育新闻，徐冠宇杰台北曾报道。美中之间的科技战延伸到了是晶片大战。美国塔夫斯大学国际学教授米勒呢，就在新书《晶片战争》当中分析了半导体影响地缘政治以及经济发展，强调台湾在晶片制造上有重要的地位，在美中这场博弈当中是扮演了关键角色。TVBS 国际焦点访谈1月4号晚上将专访米勒，深入了解晶片战争对台湾全球地缘政治的影响。当火箭升空，人类在月球迈出第一步。火箭上划时代的科技，同时也改变了未来的世界。The semiconductor industry emerged out of Cold War competition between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Soviet Union. The first two major orders for semiconductors came from rocket missile programs led by the Pentagon. The first was for the Apollo spacecraft, which would guide the first astronauts to the moon.不只让人类飞上太空，制造影响美俄军事实力的重要元件，半导体这个冷战时代的产物，现在更成为所有电子产品当中必不可少的零件。塔夫茨大学的国际史教授米勒认为，晶片甚至可以被称为新时代的石油，但美国却在60年代开始仰赖亚洲制造半导体，让台湾在科技市场站稳一席之地。American semiconductor firms relied on assembly and manufacturing plants in East Asia. In the early 1960s, Fairchild Semiconductor opened the first chip assembly plant in Hong Kong. And in 1968, it was followed when Texas Instruments opened their first assembly plant in Taiwan. 米勒在新书《晶片战争》当中就强调台湾在科技产业当中的重要性，认为晶片制造需要非常精密的科技，并不是一朝一夕就能成功打造。整个设备的造价也非常昂贵，长期的发展让台湾的半导体产业更具有不可替代性。Today, the most advanced chips have.Billions of tiny transistors carved into them, and each transistor is just a handful of nanometers wide. Each nanometer is 1/1 of a meter. Building these ultra tiny transistors requires some of the most complicated tooling and precise machinery ever invented, such as some of the most powerful lasers and the flattest mirrors humans have ever used.米勒认为，台湾因此看到了机会，借由半导体不只是在科技经济上快速发展，更是牵动政治角力，为台湾打造所谓的细盾。And leaders in East Asia, especially in Taiwan,
tried to attract semiconductor investment, not only wanting the jobs and the economic impact, but also hoping to tie the United States more closely to their countries, hoping that the U.S. would thereby guarantee their security more credibly. Taiwan bet that even Americans who weren't willing to defend Taiwan for its own sake might be willing to defend Texas Instruments that are the plant on the island.光是疫情期供应链造成的晶片荒就已经让全球多数产业跟着震动，尤其是经济发展长期仰赖台湾生产半导体的美国科技产业更是牵一发而动全身。 90% of the most advanced processor chips today are fabricated in Taiwan, largely by the Taiwan Semiconductor Manufacturing Company, the world's most advanced chip maker, which towers above all its rivals in terms of the precision and the capacity it has to produce advanced chips. Most of TSMC's capacity is in Taiwan. 米勒认为，美国目前必须面对晶片竞争带来的生存之战，这场晶片战开打也把台湾推上风口浪尖。两岸情势的不稳定让相关产业增添更多变数，显然晶片产业左右着全球的经济，同时也影响到地缘政治，台湾也因此站上了国际政治风暴的中心。 TVBS 新闻综合报道。TVBS 国际评论员余文琪也将在周三晚间的国际焦点访谈当中独家专访晶片战争的作者米勒，将详细分析台湾在这场晶片战当中应该要何去何从，请锁定我们的报道。另外看到全球的景气放缓，在2022年国内上市柜公司的前三季库存就暴增至 7.7 兆，有专家就分析，由于库存调整的时间至少需要2到3季，再加上美国在上半年会持续的升息，因此对于接下来的全球经济前景，市场不容太乐观。来喽来喽！哇，掌声！顶着十几度低温，啦啦队秀出动感舞蹈，炒热活动气氛。三 C 连锁通路龙头抢搭2023年元旦上路的节能家电太旧换新，最高5000元补助。除了电视、冷气、冰箱推优惠，苹果、三星手机、双 A 品牌笔电也折价5到7000不等，要抢攻消费者年终奖金。整个供应链从最上游，不管是包含了 CPU、Intel， 那包括了所谓的作业系统的厂商，像微软，那像品牌 OEM 的厂商，其实大家是有志一同。那一方面，如果说以厂商角度来讲，我们可能是加速整个一个新机上市的一个回转。厂商砍价下猛药，为的是用力清库存。因为市调机构中华征信所发布最新报告示警，指出国内973家上市公司中，共计165家企业11月营收较10月下滑，而且低于去年同期，同时累计前11月营收也衰退。其中家数以电子零组件产业的22家最多，半导体的18家排第二，其他电子业排第三，三大产业业总占比来到31.51%。如果再加上金融保险业和建材营造业，营收衰退占比又会进一步拉高到44.84%，为2023年国内景气敲响警钟。如果我们单独把电子业拉出来加总来看的话，在165家里面，这个电子业所占的比重也占到48.48%。也是接近了50%，可见的这个整个电子业的这个出现的一个持续营收衰退的情况是非常值得我们注意的。全球需求疲软拖累台湾11月外销订单连三黑，全年接单笃定衰退，外加11月景气灯号落入代表低迷的蓝灯，第一金投顾同样不看好，预估上市柜整体获利将2位数衰退，与中华征信所的调查相去不远。我们以2022年整体的这个上市柜1750多家的这样的获利数字，我们预计应该今年的2022年的获利差不多4.2兆左右。那进入2023年，我们预计应该会衰退2位数。2022年1到3季的库存差不多是7.7兆左右，它是比2019年疫情发生之前要多了将近1倍。科技业获利衰退，被迫上演裁员潮。国际大厂除了 Twitter、脸书母公司 Meta、Amazon 以及小米宣布裁员外，记忆体大厂美光、电动车大厂特斯拉也传出将裁员10%，累计
2022年裁员超过10万人。中华征信所提醒，这波风暴还看不到尽头，因为明年在美国降息几率低、企业借贷利率上升、资本支出保守的情况下，经济衰退幅度恐怕比想象中严重。每一次升息的实际反应会在升息后的3个月才反映出来，所以联准会准备升息到明年上半年，那实际上它是实际影响，我们其实不排除它会直接影响到明年底工业景气或商业景气的一个灰犀牛的效应。那我们认为这个对于这个持续营收衰退的165家公司来说是非常值得关注的一个情况。营收 YY 的这部分衰退的时间会落在2022年的11、12月份，然后到2023年的第一季，可是在下游的部分，在2023年的第一季可能慢慢的它的 MON 的部分，就是月增率部分，就会慢慢拐上来，开始衰退收敛，就代表说这个库存消化的差不多。2022年历经升息循环冲击，2023年库存风暴就要登场，市场不能乐观太早。TVBS 新闻何嘉阳、戴元丽台北报道。南韩正积极的推动无人交通计划，那么最近正在试营运的是自动驾驶的巴士，民众是可以免费体验的。而在首尔还有无人驾驶的计程车，只要下载 APP 就可以叫车搭乘。虽然说是无人驾驶，但还是有配备安全人员，遇到障碍物等突发状况之下，就会转换为手动驾驶。司机坐在驾驶座上，双手没有操控方向盘，也没有踩油门。这是南韩最新试营运的自动驾驶巴士。이를위해전방200m까지관측하는라이더센서와차량주변을감지하는5대의카메라가설치되어있습니다南韩国土交通部在2022年12月底将这辆自动驾驶巴士投入示范路线，从世宗市外巴士客运站往返武松站，整趟路程22.4公里，横跨世宗市，这也是当地市中心公路上第一次有自动驾驶巴士行驶。자율주행버스는세종시버스전용차선을이용해고가도로와터널사거리등을통과했습니다운전자의개입이전혀없었음에도일반버스와승차감의차이는없었습니다自动驾驶巴士在遇到障碍物等突发情况下，将转换为司机手动驾驶。同时，为了以防万一，行车时都有安全人员一同乘坐。실제로기사님이있다없다를알려주지않았다면이게자율주행버스인지아닌지몰랐으므로상당히자연스럽다고생각합니다南韩国土交通部和世宗市计划免费试营运3个月后，明年将转换为正式服务上路。금년부터는세종시의버스터미널에서우송역까지운영할계획이며내년부터는대전반성역까지확대되며2024년에는청주공항까지확대할예정입니다试营运期间，自动驾驶巴士从平日中午到下午4点往返行驶6次，必须事先申请才能体验。除此之外，现在南韩首尔还有无人驾驶计程车，只要下载 APP 就能叫车。일반호출앱과동일하게현위치에서출발지와목적지를입력하시고기다리면운행할수있는노선과현재차량위치를확인하실수있습니다원하시는노선을선택하시고부르시면되겠습니다虽说是无人驾驶，目前南韩所有自动驾驶车辆都还是会有安全人员陪同，一趟车程只要2000韩元，换算台币50有找。도로위에완전자율주행버스가달리고드론택시가하늘을나는시대가눈앞으로다가왔습니다정부의계획대로면3년뒤인2025년이들교통수단의상용화가시작되는데요南韩政府积极推动无人交通计划，2025年有自动驾驶巴士，2027年在大部分道路推行无人驾驶轿车。为此，2023年上半年将在现有高速公路上设置指定无人驾驶专用车道。자율주행차시범운행지구를전국으로확대하고임시운행허가에들어가는절차를2개월로단축하겠습니다作为无人驾驶示范城市的世宗市，最近更开发出新系统，解决室内停车场没有 GPS 定位，导致无人车无法自动停车的问题。운전석에사람이타지않은자율주행차스마트폰앱으로주차명령을내리자자연스럽게주차장을돌며주차칸으로움직입니다자로잰듯반듯하게주차칸안에주차를합니다
无人科技不断进化，从汽车、巴士到无人机计程车，南韩政府同步规划配套措施，让智慧交通进入民众生活。TVBS 新闻综合报道。哈利王子的回忆录即将出版了，他最新接受两家媒体专访，表示要将皇室家庭不和消息闹到众所皆知，也是百般不得已。来听一下他怎么说。And every single time I've tried to do it privately, there have been briefings and leakings and planting of stories against me and my wife. You know, the family motto is never complain, never explain, but it's just a motto, and it doesn't really hold. There's a lot of complaining and a lot of explaining. And private being done in through leaks. Through leaks.哈利表示他希望和父亲还有哥哥和解，但是英国王室和媒体却总是帮他还有梅根塑造成反派，让他感到相当的无奈。巴西的足坛传奇比利将在今天下葬，不过下葬之前，他的遗体停放在巴西桑托斯足球俱乐部的主场24小时，供球迷来追悼。可以看到足球场中央架起了大型的棚子，比利的遗体就会停放在这里24小时，供球迷瞻仰，之后将长眠在桑托斯市中心的普世纪念公墓。还税于民炒得火热，但是总统蔡英文拍板证实不发现金不发券，那超征的1800亿能做什么？学者另外也点出说，这有可能是演变成说政府裁员规划本身就有问题。连假最后一天，行政院长苏贞昌还是有到行政院召开会议，据了解里头有聊到有关于还税于民的议题。毕竟这题真的难解，看看数字网络声量调查，有34.1%的人主张应该发现金，另外有32.8%认为政府不可能发，还有6.1%认为既然是还税，应该只还给有缴税的人才合理。只是这么多钱，若是不发现金不发券，能干嘛？那你就把之前欠的债把它还掉。嗯，哦，那这也是一个方式。反正政府税收很多，支出不够的话，对经济成长来讲会是一个抑制的情况。发根本不对的，因为现在通膨嘛，你发的不是补贴啊，它的亏损，嗯，而是对它生产出来的产品。给他补贴。学者也有不同意见，只是这就说出一个关键，事实上政府超征不代表国家赚饱饱，而是没有正确预估编列预算，这些特别预算都没有放在你的一般的经常性预算里面，所以你才会看到，哦，你好像收了很多钱，其实你的预算很低，所以有顺差。其实你把特别预算扣掉以后，我们整个的负债还是增加的。其他国家也有不同做法，像是香港采减税电费补贴，澳门现金分享计划，永久居民每人发10000澳门币，非永久居民发6000，南韩退税，新加坡直接回馈国民，平均每人拿到新台币6000多元，美国也是退税，但收入越低退越多，上千亿预算怎么用？总统这刀口怎么算才公平？政府财税演变成政治议题。 TVBS吴奎里做本台报道，谢谢您收看，我是彭慧云，稍后请持续锁定 Focus 世界新闻。